家里边的空调突然出现不制冷这种情况，其实很多都是咱们室外机没有正常工作。那这个室外机出现问题之后，我们该怎么检修？其实很简单我们只需要找到这个室外机这个接线单口这个地方，对这个地方进行测量就能确定问题。那我们先看一下，这个地方有4根线，其中有一根上面标注这个 N 的，它就是零线，那么剩下的3根它分别就是压缩机、四通阀或者是风机这么3个线。第一步我们肯定测量的是这个 N 跟压缩机之间的，一般的这2根线都比较粗一点，把外音表调到这个电压档上面，直接测量这2根线之间，看它有没有220伏的一个电压。如果这个地方没有电压，那我们往前检查这个中间的连接线以及室内机这个电路板，它们有可能出现了问题。如果测量这个地方有220伏的电压，那下一步我们重点要查的就是这个电容了。这个电容在检查之前，我们必须要切断整个空调的一个电源，再进行操作。那么这个电容要不要放电？正常情况下咱们是不需要放电的，因为电容两端的这个线是接的压缩机的内部绕轴，它是有放电功能的。但是在测量电容的时候，我们需要拔掉其中一根线，也就是说单开其中一边就行了。你看哪边线少，容易拔掉，然后给它拔掉一根就行了。这样把这个线拔掉，这边可以不用动，然后把这个外音表给它调到电容档位后边带微法的就行了。把这个外音表这2个表笔直接放到这个电容2个插件上面，然后稍微等一下，这个电容的容量就会显示在这个外音表上面。一般的 1.5 或者1匹的在30微法左右，我们测量在30左右就是一个正常的。那如果不在这个30左右，那说明它就坏了，直接把它换掉，基本上就能解决问题。如果我们测量是正常的，那接下来我们就需要对压缩机进行检测了。测量压缩机我们也不需要对这个外壳进行拆卸，这样太麻烦，我们可以直接在这里对压缩机进行一个检测。那么这边有3根线比较粗的，其中2根这个蓝色的和这黄色的刚才是直接插在这个电容上面的，我们现在给它插上面，不用动就行了。那么这个黑色的是直接接在这个接线单口，也就是这个2线上面，它是一个这个火线也是压缩机的一个公共线。我们首先把这个外音表给它调到电阻档上面，然后把这个表笔插在这个火线控制单上面，然后另外一个表笔直接插到这个电容上面，来看这个外音表的一个读数。现在这个是 2.5欧姆，然后再测另外一边，那么另外一边是 3.1， 那么 2.5 加 3.1 是 5.6。 那这个时候我们再来测这2个，把这2个表笔都放到这个电容两端就可以了。来看一下，结果测量是 5.5， 跟刚才基本上是可以对得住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有时候咱外音表有一点误差是很正常的，我们可以把这个表笔靠到一起看一下，有时间有 0.1 的误差是非常正常的说明这个阻值它就成立于咱们测量电机的这种2个小的电阻值加起来等于这个大的电阻值。那么这个压缩机的线圈肯定没有问题，但是线圈没有问题不代表压缩机没坏。如果线圈没有问题，电容没有问题，供电正常的，压缩机依然不能正常启动，那这个时候说明压缩机卡缸了。我们可以对压缩机进行一个抢救性维修，如果维修不好换压缩机。但是如果我们测量这个3根线某一根不通了，这种情况也有可能是咱们这个压缩机上面这个接线单口这个3根线这个插件这个上面烧坏了，也有可能。那我们需要把这个上面这个单盖打开，对这个接线口进行检测。那通过这样检测之后，那对于这种压缩机不启动的这种故障，基本上你就能找到它问题出现在哪里，你针对性的维修就可以修好了。